恩泉清晨甘露，你们要谨慎自守，免去一切的贪心，因为人的生命不在乎家道丰富。路加福音12:15。路加福音记载一个耶稣说的比喻，有一个财主田产丰盛，自己心里思想说，我的出产没有地方收藏，怎么办呢？又说，我要这么办，要把我的仓房拆了，另盖更大的，在那里好收藏我一切的粮食和财物。然后要对我的灵魂说，灵魂啊，你有许多财物积存，可做多年的费用，只管安安逸逸地吃喝快乐吧。上帝却对他说，无知的人啊，今夜必要你的灵魂，你所预备的要归谁呢？今夜二字不停地回荡在我脑海中，好一阵子劳累疲惫使我燃生退休的念头。一年的农历假，我因莫名的头痛进出急诊室，卧床整整一个星期。在软弱无力颓萎之际，仿佛是主对我说，要退休，那就今夜吧。犹记2003年在绝处时，生命像在淤泥里打转，主却不曾离弃我。一路经历上帝奇妙的带领，被圣灵更新，被膏抹，被主带领至各地服事。曾几何时，我忘了上帝的恩典，不是吗？主说，你们要谨慎自守，免去一切的贪心，因为人的生命不在乎家道丰富。福音书的比喻里，没有一个像这位财主一样，心里只有我和我的。他是一个以自我为中心的人，反而没有为自己生命做好准备。愚蠢的人将生命投资在肉体和物质的需要上，而非灵命和永恒的价值。亲爱的朋友，你对物质生活上的需求是以什么为标准？如果你看重的不是物质，而是心灵的感受，那么你是否也要求别人对你有更多的关怀以及时间的付出呢？你是否以自我需要来要求，或只寻求满足耶稣呢？朋友，愿上帝赐福你，祝你有个美好的一天。